从前从前，在很久以前，有一个读书人做客他乡，独自一人在外地过了很多年。他非常想念家人，但却因为工作的关系而不得不一个人孤独的生活。某一天黄昏，当他把手上的工作完成后，伸伸懒腰走到庭院，看着渐渐落下的夕阳以及纷飞的鸟儿们，突然一阵强烈的思乡情绪涌上心头。他想起了古诗歌里的句子：东飞伯劳西飞燕，皇姑之女时相见。伯劳鸟与燕子飞向不同的地方，天上的牛郎织女星也无法团聚，就像自己离开家人一样。想到这里，他不禁难过的流下泪来。后来我们用劳燕分飞比喻别离，多用于夫妻情人之间，而这个就是劳燕分飞的相关小故事。